我妈睡了2个月的这个艾草枕，你猜怎么样？我爸一口气又买了4个，不光是因为它价格实惠，而是它睡起来是真的舒服。那是因为这款艾草枕符合人体工学设计，贴合肩颈曲线，缓解压力，不管是用来枕头还是垫在腰下面都是非常舒服。外面采用优质面料，舒适透气，1年4季通用，可拆卸内胆，方便清洗，内里填充优质3年陈艾，满满艾香，枕着睡觉不累。有需要的朋友趁现在有活动赶紧拍。你知道为什么古人睡6个小时就够了，而洋人却说要睡8个小时吗？那是因为他们把枕头的概念搞错了。洋人的枕头充其量只能用来枕头，而脖子是悬空的，脖子没有得到有效的支撑，睡的时间越长越累。好的枕头是能够托起脖子的，我们这款艾草枕模拟古人的方枕和硬枕，它们能有效地托起脖子，将7节脖子全部打开。这样躺下后，枕头能够贴合肩和脖子的曲线，放松头部，而且里面填充的是3年老陈艾，软硬适中，高度可以自由调节，老人孩子都可以用。平常无论是放在床上、沙发还是车上，枕头枕腰都很舒服。就是这个小东西，让我解决了一到夏天睡觉就汗流浃背、脖子闷汗的烦恼。绝大多数人还在傻傻睡传统的棉花枕头，又闷又热，一觉起来脖子都是汗。而城里的有钱人早都睡上这款艾草夏凉枕了。采用优质草藤手工编织，枕面光滑清凉舒适，符合人体工学设计，贴合肩颈曲线，缓解脖子压力的同时还能放松头部，内里填充优质3年陈艾，满满艾香，晚上枕着睡觉不累，可拆卸内胆，方便清洗。无论你是喜欢平躺还是侧睡，枕头都能稳定支撑不变形，一觉起来脖子非常放松。有脖子爱出汗的朋友，赶紧点击我的头像下单吧。